大家好，我是怪风。剪片子的时候呢，音效是很重要的。那本期的话呢，我整理一些音效送给大家。为什么要单独做节目呢？因为我们直播的过程中，我真的头疼啊！我天天教大家怎么去找音乐音效，天天直播教，但教完教不会呀，我着急呀，天天还问。我没有办法了，我现在只能说嚼碎了吐你嘴里。如果嚼碎了吐你嘴里边你都不会嚼的话，我也真没有招了，就只能转行了。但是怎么去找音效？我直播的时候说啊，你找上升啊，找转场啊，找这找那呀，关键词我都已经给你们了，但是你们还是不会找，那没办法。那本期的话就是送大家，就是把我们日常中用的一些小音效给大家，但是我要整理好。以前给过一次啊，以前我们给过一次那个音乐包，但是我们很乱，懒得整理。但这次我给你整理好，记住一点啊，无偿的。因为有的网友他私下告诉我说，他花了大价钱去买了音效包，结果很乱，整理不出来。完他也发现，其实我们日常剪辑中用不了那么多音效，其实常用的就那么几个。你要剪多少片子？我们剪10个片子，其实10个片子的 BPM 跟音效都是一样的，都是重复着用，对吧？我们又不是艺术家，我们只是干活的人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把一些常用的音效分好类，上升音效啊，转场音效啊，重点音效啊，简单一点，每个文件夹也就10多个，就常用的，足够以后你们去给甲方做片子来用，非常足够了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我闭眼睛，我在我文件夹这个包里面随便听一下，你们感觉这个音效适合加什么画面？我们找个经常常用的这种上升音效啊，节奏感强不强？准备上升，对吧？就这种音效特别多，听过渡音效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就这种音效特别多，但是呢，有个前提要求，大家一定不能害我，因为呢，这些音效在其他人看来都是要花钱付费去买的。完了呢，如果我这块说免费送给大家，那人家是不是要搞我？所以说，大家要拿到音效之后不要外传。第二，不要说是我给的，明白什么意思吗？但是这个东西足够你们剪片子用了。妈，我说这句话，人他妈同行能不能整死我？那不录了。说白了就是新手不会找音效，然后就被坑钱。大家不能害我啊！那这个音效包的话，大家关注我某账号不爱风，关注里面会有一个福利，福利里面就有一个音效领取就可以了。我只说一遍，如果你对我音效包里面这些音效你觉得不满意的话，你看我音效包的命名是啥？如果命名是上升音效，你在网上搜素材网上搜上升音效也会有很多，这个也是学会找音效的一个方法。我希望提供这些音效呢，给各位网友在以后从艺路上给你一些帮助，无论大与小，这是老郭的一份心意。因为我们只是给甲方挣钱的，对吧？我们快速交片，其实10个片子 BGM 音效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只要交片就好，不要考虑那么多。我们是一个干活的人，又不是艺术家，考虑那么多干嘛呀？就像单独个音效，我们变个调，哎，又是一个新的音效，对吧？好，本期内容结束，喜欢给我点赞、关注，谢谢大家。